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拉风牛。这期呢，带来一个最新地图《雾山风云》的性能车跑法。那起步直接一个段位小卡一下，连续两个双杀弹射，集满两个氮气之后踩一下星星。这里直接一个甩尾之后快速出弯，把氮气延续。注意走左边，不然走中间的话，踩到加速带你就不可以叠加氮气了。这边快速出弯之后，氮气延续过来，蹭一下跳台的落地喷、腾空喷，形成 CWW。这里甩尾之后一个快速出弯，再接一个甩尾，然后来到这边延续两三次之后呢，咱们直接重开氮气。那我这里呢有一个超级 ECU，所以呢我直接释放 ECU。普通车的话应该要重开氮气，然后这边撞墙之后一个快速出弯。这里断掉氮气之后，连接一个氮气，把氮气卡满之后，一个弹射过来。然后第二圈的跑法基本上跟第一圈就差不多了啊，大家可以看到哈，这个地图呢还是非常考验赛车集气性能的哈。本来呢打算给大家录一个平民车跑法的，但是今天要去深圳和小杰耍一下子，所以呢没啥时间了，就先给大家带来一个 T 车跑法欣赏一下吧。然后大家想学平民车跑法的话，可以去看一下随心，随心晚上应该会出一个平民车跑法。然后这次去深圳的话，有可能哈会看到飞车手游的策划，所以呢，你们有什么问题想问策划的，可以跟我说，哎，我看一下能不能转达一下哈。好的，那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喜欢的点赞投币支持一下哈，谢谢大家了。